我学了很多婚姻知识和技巧，为什么还是解决不了婚姻的问题？庄子早在千年前又告诉给我们，为什么你听了那么多大道理却过不好这一生？在《庄子天道》里，庄子说了一个故事，叫"轮扁卓轮"，我也讲给你听听啊。这个叫轮扁的呢，是一个造轮子的高手。有一次，他受邀来到齐国的皇宫工作了。他在造轮子的时候，这个齐桓公呢就正在看书。轮扁就问这个齐桓公："君王，您在读什么书？"齐桓公就说了："说我在看圣人写的书。"轮扁说："那这些圣人还活着吗？"齐桓公说："那当然不在了。"轮扁说："那您读的只能是浅表的大意，而不是精华了。"这个齐桓公就大怒，说："你这些造轮子的，怎么敢轻视圣人呢？"轮扁就说了："我是根据我做的事情明白这个道理的。他说我在做轮子的时候啊，这个榫头啊做得宽了就不会牢固，这个做得紧了呢就摁不进去。"那我怎么知道怎么做榫头才能松紧适宜呢？那是因为我的经验丰富，所以我心中有数。可是这个心中有数，我是没有办法教给我的徒弟儿孙，我没有办法用语言表达出来，只能感觉，所以他们无法从我这里学到这个其中的奥妙，他们只能去感觉。当然，这也就是我现在70岁了，还得亲自动手为大王制作最好的车轮的原因。那所以这样看来嘛，圣人的思想精华都已经随着他们离去而没有办法传世，所以您读的岂不是只能是浅表之意，而无法获得真正的精华吗？其实刚才你问那个问题也是一样的，我们在解决婚姻问题的时候，一个道理，很多人通过各种途径学的其实都是浅表的知识技巧套路，可是真正的在解决具体的实际的问题的时候，是需要大量的实践经验，以及我们要经验丰富的人去进行一对一的指导的。比如同样一句话，你说的时机不对，可能会起到反的效果，你的这个表情和语气不对，也有可能把这句话的这个效果大打折扣。学东西是一方面，可是真正的实际应用又是另外一方面。你再跳开来看现在的各种我们叫演员们，你说同样都是一句台词，他们学的都是同样的表演，你是不是好的演员这个演出来的感觉就是能到位，而不好的演员你就觉得他只是在见字而已。可是很多人说实话，我们就像看月亮一样的，本来是想看月亮，于是有人呢指着月亮跟你说，你看那就是月亮，没有这根手指头你不会知道这个月亮在哪里，但实际你只顾去研究这根手指头了，而你忘了自己真正的目标是要去看那个月亮的，所以才会出现懂了很多道理却过不好这一生。